年老矿大揭秘：地质水源篇。崂山作为中国大陆海岸线上唯一一座海拔超过千米的山峰，身体里藏着第四纪古冰川的遗迹。世界上只有三大古冰川矿泉，分别是法国阿尔卑斯山脉、俄罗斯大高加索山脉和中国崂山山脉。 根据资料显示，在崂山地区发现了更新世早期古冰川遗迹，至今大概两百五十万年前。正是这非比寻常的地质水源，孕育出了闻名世界的崂山矿泉水。水流在穿过身后的花岗岩裂隙带时，经历了极其缓慢的自然过滤，岩层就像一个超级精密的过滤器，有效去除了水中的杂质，使得水质变得异常清澈纯净。 同时，水流溶解了花岗岩中特定矿物成分，让崂山矿泉水成为了罕见的丝和天规酸双达标的复合型矿泉水，口感清甜柔和，是大自然亲手调制的矿物质小甜水。滴滴珍惜，随时补水。